讲话动听，有人讲话使人心通痛。什么母女就愈歹名声，人就爱打拼。无钱上得人惊，去吃也爱性命。这款职业哪有啥？无犯罪，无做歹行，静静动动风起声。一个人一款命，自由的生活。我流浪的人，相信大家拢是歹命行，互相了解批评人做啥，行就爱打拼。无钱上得人惊，去吃也爱性命。这款职业哪有啥？无犯罪，无做歹行，静静动动风起声。